各位居士大德，各位菩萨，弥勒尊佛，咱顶一回甲咱介绍到37页，这个觉知模式第八，就是第八章。这章专门咧讲修行了后，修到这个摩天啊，这鬼神啊，伫咧调查啊这件代志。这个代志，咱需要爱知影，啊，知影了后，啊，看要安怎来甲对治。啊，咱请咱看这个37页尾仔上来第三章，哈、啊，第三章这里讲魔有四种，第一种叫做烦恼魔，第二种叫做淫欲界魔，第三种是死魔，第四种是鬼神魔。头话这三种。拢是属于讲世间诶代志，世间啊，咱即个烦恼无，就是咧指幽静世间内心诶烦恼啊。阴日界无，就是咧讲五蕴十二日十八界法啊，即原来是即个世间法啊，甲即个死无，或者原来是世间诶事，幽静世间生命诶即个代志。那么即样呢？这三项代志咧，啊，地界大师哦，讲伫这所在无爱个提起这个问题，哦，咱来看下面这段文吼，下面这段文是37页下尾啊，算来第三章上下面三种皆是世间之常事，即随人自心所生，动思自心正如见智，根不分别。哦，你讲遮这三件代志呢，吼，这三种烦恼魔、阴入界魔、甲死魔，这三种拢是世间啊，这个平常的代志。比如讲，这个烦恼魔众生，我今日去烦恼，啊，甲这个魔阴十二入十八界间呢，啊，甲这个死的代志，拢是世间的平常的代志。啊，而且这是随人自心所生。比如讲，这个烦恼是就。由众生的心理所产生的，因为这是啊做心所发啦。那么咱家己知影了后呢，咱家己去除掉烦恼的代志嘛，爱靠家己去分去除掉。那么伫这个所在啊，伫这代书都无爱去讲跨去。伊这重点是要甲咱讲到这个鬼神魔，因为鬼神魔是外在的力量来啊来咧交叉。那么这咱需要知影。伊讲啊，这鬼神魔相，出世属地金动六说。啊，这鬼神的代志呢，吼、啊，如果那是有鬼神来伫咧吵闹，那么这件代志，咱对一个修行人来讲，咱必须爱知影。哦、啊，所以伫这个所在，伊要将这个鬼神的代志呢，或、啊、者、这个、魔术的代志呢，啊，甲咱详细甲咱介绍。咱去看下面，吼、啊，下面这个所在，吼、啊。这是37页的最后一段，最后一段遐有写讲，鬼神魔有三种，一只精脉，十二时受变化，作种种形式，亦作少女恼羞之形，乃至可谓心定非一，恼乱恼血形人。诸诸是精微用脑行人，各当依时而来现思别色。啊，这里讲有关鬼神魔啊的代志。哈、啊，你这大师甲咱介绍鬼神魔有三种，这是三种呢。哦、啊，第一就是讲精脉，哈、啊，第一精脉啊，这是第一个37页尾啊一撮。那么第二种。啊，伫38页尾啊，上来第六座，第二种这种的鬼呢，这种的鬼神叫做对铁鬼。哦，38页尾啊，上来第六座，二只对铁鬼。第三种鬼啊，伫39页的第一座，哦，叫做魔脑。这据啊，地界大师甲咱介绍这三种，哦，这三种鬼会出来扰乱这修行人。啊，第一种叫做静脉，哈，静脉，静脉就是啥物呢？哈，静脉这是咧，虽然一般咧讲啊，讲啊叫妖精啦，啊，妖精，
啊，表示讲有一块茶已经，即款来做朽木吼，做熬茶，啊是石头啊呢，经过日头啊甲月日月的安尼长时间的即个照射，啊吸收着日月的精华，时间久呢，伊就变成精怪，就讲妖精鬼怪安尼。那么即款无精的物件呢，经过日头啊甲月亮的照射，时间久呢，就变成一种啊，做亲像讲幽情的物件安尼吼，所以这款叫做妖精鬼怪，咱家来称做精怪。那么这种精怪，这种鬼啊，伊会来变化多端，变化啊各种的无同款形类啊来扰乱这个修行人。咱看下面这文十二时修吼，十二时修就是讲，咱一日有24点钟。24点钟，每两点钟来分做一个时啦。哦，所以咱咧一般来讲，十二时就是咧是一日24小时啊，24小时啊，伊个时间安怎算咧？主咱咧一般咧称啊叫主时，主时呢吼，主时就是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，啊叫十二时，每一时两点钟啊，到24小时。主是伫遐做透早吼，就是讲天还袂光，就是伫个半暝啊，差不多伫迄个啊11点，或者讲11点到过透，就是伫个半暝啊12点到1点迄个时阵叫做主时，吼啊主时啊每两点钟一个时。1点到3点是昼时，3点到5点是寅时。啊，这个主抽阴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，啊，到个这个亥时就是暗时啊，伫个9点至11点啊。在这12时的中间，哦，有一种12时寿，伊会变化做种种的形式。伊变化呢，啊，无一定是变化做啥货呢？无一定变化做寿类啊。啊，有时会变化做人啊，也变化做小鹿啦，啊，变化做老寿，老寿就是老人啊，有可能变化做少年家囡啊，啊，变化做囡啦，啊，变化做老人啊，啊，变化做青年啦，啊，安尼，啊，变化做查甫安尼，那是可畏心，或者是变化做真恐怖的这个身份安尼，啊，有时嘛变做这个畜生形安尼，来得甲咱扰乱修行人。所以这种的精呢，吼、哦，精脉咧扰乱修行人的时阵呢，啊，地藏大师讲，各当其时而来，伊拢在固定的时间内，哦，一定的时间内，现时必现。所以当伊来的时阵呢，你得爱会晓来认识，会晓分别，会晓认识，现时必现，你能分别，能来认识。啊，比如讲，你即马来发现讲啊，固定这个时间啊，就比如讲透早、早时啊、透早安尼，哦，这个5点至7点这段时间来，那么你爱啊会晓家认识啊，这是啥物款修来啊？透早5点至七点这个时间应该是啥物时阵呢？吼、哦、啊，咱因为咱会当你用安尼家己，这个中昼12点以前就是上午啦，啊，中昼以下就是下午。伫12点以前，伊分做上午甲下午。啊，这个主时呢，吼，比如讲在些透早，1点的时阵，啊，1点、3点、5点、7点、9点、11点，哦，安尼，就是讲中午以前，啊，1点、3点、5点、7点、9点、11点。啊，恁来记起，在1点以前吼，1点的时阵呢，吼，1点的时阵就是啥货呢？主时啊，在1点到1点是主时的嘛。啊，你用1点、3点、5点、7点、9点、11点，啊，恁若是讲啊，1点主时出现的时阵呢，你会记得迄是啥货呢？啥物秀类呢？啊，即下面吼，下面就甲咱讲是属于啥物秀类出来吼，咱再看下面这段文。伊即马叫咱会晓分辨吼，那么下面这段文吼，就甲咱讲清楚，啥物时阵来的寿是啥物，啥物时阵来的这个精怪呢？吼，是属于啥物寿来的？
肉欲饮食，好，咱阁看下面这段文。肉欲饮食来食，必是虎首顶；肉欲饱食来食，必是兔肋顶；肉欲寻食来食，必是龙鼻顶；肉欲饥食来食，必是蛇王顶；肉欲饿食来食，必是马啊骡德顶；肉欲觅食来食，必是羊顶；肉欲寻食来食，必是豌豆顶；肉欲忧食来食，必是鸡顶鸡窝顶；肉欲熟食来食，必是果农顶啊，这个教材果；肉欲害食来食，必是衣顶；肉欲煮食来食，必是醋顶；肉挑食来食，必是牛顶。行者欲见相用，处时来即知其受精，识其名如恶疾，即当赦免。那么这就是讲这十二时寿啊，哈，这十二时寿伊会来甲咱查闹，但是伊这毋是讲一定变化，伊若变化十二时寿这种诶即个情况呢，来伊用伊个好诶即个现迄个好形来，咱就一声就认出伊啊。所以教师家咧讲讲，教师若饮食来，即、这个饮食是早时啊，透早五点至七点即个时间叫做饮食啊，哦，住跳饮嘛。一点、三点、五点嘛，所以你会记，那五点以前来就是，这饮食，饮食的处啊处如何，就是好受来啊。好、哦，所以这个时阵那是，即咱讲讲啊，饮食来的这是好受啊。那么你就感觉讲，你定定到透早五点外、三点外、四点外迄个时阵，拢定定有迄个鬼啊咧甲你吵哦，拢有迄鬼怪咧吵，但是伊毋是变化作鬼神来甲你吵，有时变作小路。伊乖，透早四点外就是坐查囡仔来出现，透早七点外就是四点外就是查囡仔出现。你有这种常常有这种现象出现的时阵，你就会认识伊就是这种好兽变出来。那么这种的鬼怪呢，那么你就甲伊，你会认识伊的，哈、啊，会认识你的时间记得对啊，认识伊就是好兽，你就甲伊讲讲啊，你是好兽，你唔免安尼甲查。伊一个互你识破了后，因为鬼啊呢，伊上惊人。捌伊，你一个捌伊了，伊就唔敢阁出现啦。啊，啊，即嘛下面讲肉欲饱食，饱食是透早五点至七点，这是好啊，土啊啦，肉啊，吼啊，寻食是七点至九点，吼、啊，这是灵啦、啊，啊，加一种寿，啊，做比啦，啊，这个鸡食呢，伊是蛇啦，啊，加这个蠓，哦、啊，我是是。伫咧十一点到中昼一点，吼、哦，中午迄个时阵，那么这是马啦、骆驼啦、啊驴啊，啊，一到过去的米时就是一到一点至三点，这是羊啦，三点至五点是这个这狗啦，吼、哦，豌豆，啊，这个五点至七点，迄叫做酉时，酉时是啊鸡，所以你真好记嘛。即三五七九十一，吼、哦，畜牛虎兔龙蛇，吼、哦，安尼即马下昼来着个，吼、哦，来着是十一点，畜牛虎兔龙蛇嘛，吼、哦，啊是即三五七九十一，啊即马下昼一点来着是伫下昼开始，到蛇开始着马羊啊，吼、哦，所以下昼一点就是马嘛，吼、哦，下昼一点吼，即马先讲羊啦，下昼一点是马吼，所以假使若讲下昼伫迄个下昼的七点吼，才有讲戌时嘛，戌时是狗甲龙啊吼，啊戌时你着下昼开始，下昼一点、三点、五点、七点，比如讲下昼七点至九点吼，啊七点到九点，啊你着算下昼一、三、五、七、九，安尼你着来到上午是处虎兔龙蛇嘛，来着马羊狗鸡狗，吼安尼，马羊狗鸡狗安尼，你会安尼，加迄个时间记咧，哦，啊，你加这个兽的名拢记好清楚，吼、哦，记好清楚。伊即马佫讲下昼那是伫迄个啊做，
是熟食啦，熟食就是一到九点至十一点，迄差不多伫个梅尾啊遐，吼、哦，迄个时阵是低啦，吼、哦，啊，由于主食来食必须出，啊，个个休息是，一点至三点，吼、哦，透早一点至三点，迄是牛，所以咱把这个时间记起来，啊，就是上午啊有六种兽，啊下午有六种兽。上午六种兽就是畜牛、虎、兔、羚、蛇；下午有三个六种兽是马、羊、狗、鸡、狗、猪，吼，这十二时兽。十二时兽伊的这款的变化，吼，各种形啊来甲众生扰乱，吼，众生袂当安宁安尼。吼，你就是要静的时候，伊就出现伫你面头前，安尼，吼，你惊啊，你吵，啊，有时啊，甲你骂，吼，伊也变作啊青年男女安尼，啊，伊就是要甲你骂凶。要甲你扰，最主要伊是要甲咱扰乱哈。啊，不过你若是知影伊个名了后，你得甲叫，讲你是啥物兽，安尼，你唔免来甲吵，我话你安尼，安尼以后就惊着，得袂阁再出现哈。这是伫个三十八页哈，咱阁看落三十八页，尾仔算来第六章，第即个文啊，第二叫做对铁棍啊，对铁棍，咱看即段文。亦二者对铁轨亦作种种闹雀行人，亦作穷寒言人脱面转起十息。啊，即马第二就是讲啊，这种轨吼，第二类的轨叫做对铁轨。啊，这种的对铁轨呢，伊会变化做种种。来恼害这个修行人，伊安那变化呢？哈、啊，伊变种种的动作，最主要是变迄个种种的动作来恼害，来接触这个啊修行人，哈、啊，让伊原来修行的时阵袂当安宁安尼，来个交叉。那么伊安那变呢？协作通通协啦，通合哈，协作通合。伊就是讲，啊，就亲像一尾迄个，啊，人讲迄个虫，酒虫，吼、哦，伊变化做一种酒虫，嗯，亲像酒虫安尼，对面边缘脱面，边缘脱面，就是讲伫咱的头，伫咱的面内底，吼、哦，咧甲咱接触，吼、哦，就等迄个所在咧甲咱蛇就对，吼、哦，种虫等咧咱的面面安尼咧甲你咬，咧甲你蛇，安尼，站起，吸吸。啊，转起是说，就是等你面安尼，甲你转啊，一尾虫安尼面，甲你转啊，啊，甲你唱，起就是甲你唱啊，习就是讲忽然间有，忽然间无。那么这款的鬼呢，伊就是用这种的动作来变，亲像虫啊，伊唔再用鬼的这个的什么通力，伊亲像一尾虫啊，啊，等你的面，等你头安尼缩来缩去，啊，甲你转哦，啊，甲你咬，啊，甲你唱。或者是啊，你会感觉讲，嗯啊，这个面的所在，确实有物件在干涉，啊，猫啊会擦，啊，佮会安尼，会伊安尼像躺咧，等你整形像安尼，啊，忽然间佮有，啊，等一下无去，等下又佮出现，那安尼，你若有这款的情形，安、啊、这个你就是去予，伊就堆铁轨佮你糟蹋掉啊，吼，业结你，人量一下。也炸跑其一人，好、哦，那么伊个另外做出另外一种的动作，啊来甲修行人糟蹋，就是用啥物呢？用家己的这个啊做极力，就是讲来甲你整，甲你弄你的啥物呢？你的过空啊，两个过空，安尼，好、哦、伊，你会感觉讲迄个过空，迄个所在，介绍有人有啥物物件在甲你弄安尼，好、哦，啊，也炸。跑其一人，或者忽然间从家己冷掉咧，安尼吼，规个人拢啊伫后壁有来，有人咧甲恁冷咧，安尼。啊，其实你无看到，但是这是，这什么人伊家己感觉哦，吼，头啊，伊是感觉讲头面哦，有种虫咧甲恁咬咧甲恁钻咧甲恁插安尼。啊，第二，你就感觉讲过空有人咧甲恁争，吼、哦，那么这就是比较贵。啊，忽然间感觉有人来甲恁冷掉咧。叫做炸跑其一人啊，那么这款拢是啊，这个啊对铁轨啊，你咧出面咧糟蹋的，所以有时修行人咧，
在修行的时阵，吼，就是讲已经修个得道成圣道的呢，原来会遇到这种吼，这种种种的鬼啊，会甲众生糟蹋，吼。咱歇困一下，咱等下下过来继续。啊，这个是咧甲咱讲的，就是讲对贴鬼吼，伊安尼有这种的动作，忽然间，大家修行人会过看甲你精吼，安尼，最主要是甲你擦，吼。那么这款啊是甲恁争，这款啊是无为了个鬼甲恁争呢，咱是袂去受个伤害。不过就是感觉讲安尼拢袂当安宁安尼尔。啊，当时有一个圣者舍利弗呢，伊嘛曾经互鬼甲弄一个，哦，伫脚脚甲争一个，我大力嘞。啊，好佳哉，这个啊舍利弗伊是一个真有定力个一个圣者，吼，好佳哉。啊，若无说真着讲啊，惨了，这个舍利弗。哦，这个鬼啊，精一个吼，一定足严重的吼。啊，这是记载在十经一阿含433经吼。所以这个鬼魔啊，魔鬼呢，专门就是加以啊，参加修行人，人讲可能过不去吼，人安尼，因看不惯，未怪人，看不惯是讲人在修行啦，啊，拢从处处要爱跟人作对安尼。啊，从一来含经内底吼，即是讲到吼，鬼啊会讲经吼，啊是负责讲介绍一下。从一来含经是433经，有一介绍哩，负责静坐的时阵，伊入一种的定，叫做金刚三昧。这是所有定内底会使讲最深、最高深的定。入这个金刚三昧的时阵呢，吼，迄个时阵都有两个鬼。有两个鬼在空中啊飞过，忽然间就看到，看到啥呢？看到这个有一个修行人在迄个所在咧静坐。那么，迄两个鬼其中有一个较善良，迄、那个善良鬼叫做优婆伽罗；另外一个较歹的鬼，脾气较歹的鬼，叫做伽罗。迄、那个两个鬼在空中经过的时阵，看舍利弗在遐静坐，那么迄个恶鬼就。啊，可能是咧脾气也较歹，啊，佮我那要点伊的功夫就对。伊就讲一句讲，我即马有能力啊，我有能力通用我的手来甲这个沙门，就是这个出家人的头壳，诶，我要甲讲伊的头壳安尼。但是迄个善鬼就甲苦劝，迄、那个善鬼讲唔通，你唔通动这个念头，因为怕这个沙门呢，啊，你别只人爱受无量苦，因为这个沙门智慧真好。威力嘛真有吼，你无安尼做，你那个做你的受苦，伊是圣者。恶鬼就讲讲，你问迄个善鬼讲，你是不是惊伊咧吼？啊，这个善鬼讲唔是啦吼，你袂使安尼讲，我唔对，我哪有惊伊？因为你告诉咱啊，是来个讲伊头壳呢，把日啊会造成，当你咧讲伊头壳的时阵，当下地脚的这个土脚会离开哦。土卡离开，啊，而且有这个狂风大作，就是讲透风、透大风，啊，落大雨，地叮当，吼，啊，地离开，参天的叮当咧，啊，参四天王、天的天王，伊都着惊咧，所以唔通安尼做。善鬼的老恶鬼苦劝啊，但是恶鬼都唔听啦，吼，唔听啦，伊就是要点讲伊够有能力安尼，伊就真实的手伸出来，就伫下里夫的头壳甲整一下。啊，结果当时呢，真正天地拢大震动，吼、啊，土脚随离开，恶鬼随坠落伫土脚，坠落地脚。那么恶鬼坠落地脚啊，吼，迄个时阵呢，尊者拄啊好，啊，拄啊好伫迄个时阵啊，拄啊好，人伫入啊出定啊，吼，伫三昧去就是去出定，出定了伊就去见世尊啊，吼、啊，那么世尊足关心。世尊大概问啊，问舍利弗讲：“你身体有好些好些无？”啊，舍利弗讲：“我身躯拢无安怎样啊，我身躯拢总无病吼啊，不过只是我头壳会疼安尼。”啊，世尊大概讲一句话，伊讲：“加罗鬼吼，足有力量的哦，足有大力量的哦，伊用手甲你控控你的头壳，讲好加在你多好入金刚三昧，你若入八种的定吼，我看这声啦。”好公司啊，伊讲啊，伊个力量太大了，伊有可能甲苏弥山来分色两分哦，吼、哦。啊，不过这个人已经现实对到阿鼻地个了，因为
啊，在这个五不干这个其中一项，就是杀阿罗汉啊，啊，杀阿罗汉一定爱对到地噶啦，啊，啊，所以这个鬼也已经对到地噶啦吼。那么佛陀过来讲讲，因讲三昧是非常高深的定，因为伫这个所在来讲，机关禅定，咱先在附带说明。因讲三昧是真高深的定，吼、哦，咱修行修到，你看要成佛，最后呢是入金刚三昧，甲破除一切烦恼习气，安尼较成佛了。哦，无始无明就是做金刚三昧呢在破除的，所以这个金刚三昧的功德非常殊胜，吼、哦。火未当加烧，会当断一切烦恼。那么佛陀又搁讲，讲当时苦流顺佛的迄个时阵呢，有一个比丘啦，吼、哦，这个比丘的名叫做顶丢，吼、哦，顶是平顶的顶，丢是丢比的丢。啊、哦，这个比丘叫做顶丢，吼、哦，伊修到得到金刚三昧。有一天伊咧静坐的时阵，伊嘛是入金刚三昧。在迄个所在做入定啦，因为咱拢知影，一个人伫迄个所在咧打坐入定咧，啊，规身躯拢无振动，有时入深的定，含呼吸都无去，真容易互只唔捌的人当作是已经死啊，无气啊嘛，吼、哦，啊坐伫遐，伊坐伫遐就金刚三昧，即个高深定咧。那么遐有一挂饲牛囡仔啦、饲马囡仔啦、捡草囡仔啦，伊看到即个出家人伫迄个所在说。身躯袂振动啊，阿无喘气呢，伊当作是死啊呢。因遐好心啦、啊，捡一挂茶来身躯吼，啊，甲身躯安尼甲盖盖嘞，啊来放火烧吼、哦，就准讲要甲伊火化呢。啊，结果吼，因、哦、就点火点了，伊就走啊嘛吼。啊，迄个时阵啊吼，迄、哦那个时阵 BQ 哇入定出定了后呢，伊就我那小香啊爱生活。伊就去入城去乞食啊！伊到入城乞食的时阵，佫撞到迄几个囡仔吼，捡柴囡仔啦、饲牛囡仔啦安尼，啊，佫撞到哦，遐个人看到一个惊一个，讲啊，迄、那个比丘都死啊嘛，啊，已经死啊，我用茶叫佮佮烧死啊，安尼伊开佫活倒转来，还佫倒转来活起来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遐人唔知迄比丘个名，啊，但变啦，看到伊就佮号一个名，叫做翻活着着。倒转来挖吼，讲后一件代志啦，这是记载伫阿含经内底吼，阿含经内底诶有一段记述，吼，这是经一阿含四百三十三经。那么这就是咧讲，这个鬼啊吼，伊有时拢会糟蹋众生啊吼，伊就看到人伫遐静坐都无欢喜，啊，就要眼光糟蹋，伊会用手甲你弄吼，吼，所以这就有咧讲啊，这个对铁鬼一敌。烈人两一下，血炸跑起一人啊！那么咱个看下面这段文，下面这段文，血眼说阴声喧闹，急作自首之行，异常非一来闹乱人啊！就是讲，这对铁轨呢，伊个有啥物款的这个怪动作出来呢？伊有时。言说阴声喧闹，伊用讲话啦，吼，啊出用种种的阴声怪声啦，啊你甲众生喧闹，吼，你甲众生吵闹，所以话真侪人拢讲啊，讲吼我做袂安宁的，啊规日耳康边拢有声音在甲吵啦，啊话人讲啊我拢介想拢对心内拢有种种的众生在讲话声音，要困也袂困着啦。啊，我来念佛，伊也对我念阿弥陀佛，伊在内底阿弥陀佛，我念观世音菩萨，伊讲阿弥陀佛，安尼啦，安尼在个吵，有样伫拢耳旁边有声音啦，啊，有时啊在那笑到嘎嘎叫，安尼在个吵，啊，有时啊在那黑白讲话，啊，有时来讲垃圾话，安尼，啊，有时在黑白改骂，啊，有这款的情形。哦，所以这个鬼神呢，伊有时呢，就是要扰乱这个修行人。伊会出音声讲话，安尼伫咱的耳旁边，甲咱吵吵这个人哦，别人听袂到吼，含伊袂音念，别人听袂到。急作自首行吼，或、哦、者是种做种种的这个这个无同款的修类的这个形象，异常非一吼，变化种种的这个修类的形，安来咧甲伊吵吼，来恼行人。那么迄个时阵呢？应接各地，那么你也应该爱是怎样？哦，是怎样？一心必报，应字嘛字。
那么迄个时阵呢，你只要啊，你一个心呢，目睭起起，啊，你要安那处理啊？这种，比如讲这种的这个柜呢，啊，这对铁柜哈，伊已经来得甲你擦脑的时阵呢，你得一心闭目，音字嘛是，啊，目睭起起安尼，音就是暗暗，暗暗的心中甲伊骂，啊，要安那骂呢？啊，下面这段文。咱看38页下尾啊，算诶第四段下面吼，作时间。莫见识字，字是业不提，心吼休向拖拉得知，下见虚破盖障，莫见此盖障不为你。哦，你在心内安尼点点啊，啊免得出声啦，啊你着点点啊用心来甲骂就好啊。你安那咪讲，我变识你，讲我即马捌你啦，啊，我知影我捌你哦，你唔能以为我唔捌你，我变识你，我认识你，你是阎浮提中，你是咱这个世界内底的神吼，伊咧食火啦，啊爱鼻芳啦，爱头啦，诶，这个诶，一种格子鬼，啊，你是格子鬼哦。啊，那么这个格子鬼是安怎呢？这是啊，这个经龙安尼写，这是苦那哈摩尼佛的时阵，苦那哈摩尼佛末法的时阵呢，有一个 BQ 啊，这个 BQ 吼，照无道心的，伊专门爱安怎呢？扰乱众生啊，啊人咧修行啊，啊这个无道心，啊拢安尼讲吵闹，啊结果这众修行人啊，就甲赶出去，啊无爱好咱这个团体内底安尼吵闹啊。那么这个出家人，予人赶出去了后呢，吼，伊就伫迄个所在发愿，吼，伫遐所在发一个恶愿，发一个恶愿就是发一个啊，这个咒诅，咒诅讲好啊，我别日人呢一定来做鬼，就是要来吵闹这个所有的修行人，做什么人？伊所以发这个恶愿了后，伫心识内底啊，吼，有这个邪愿啊，吼，所以伊做鬼了后呢，就真正吼照业愿安尼。便那是看到人咧修行坐禅呢，啊，伊就出面就安尼讲吵闹，啊，就亲像伊在生的时足爱吵闹人是会这样安尼，啊，死了做鬼原来是因为伊有这个原心要吵闹修行人，所以变做鬼了，这个鬼叫做啊做格子鬼啦哈啊，咱这里讲啊做对铁鬼哈，啊，所以咱人会知影哈。知影这种情形，吼、哦，发现这种情形，就是面会感觉呢，有物件咧猫咧擦，迄种就是格子鬼啊。有过空有人咧甲你弄啊，吼、哦，或者是讲有人咧甲你染掉咧，啊，出种音声咧甲你捉弄，迄款叫做对铁鬼。那么你着甲骂啊，吼、哦，那便出现安尼，哦，你面那咧猫的时，你着甲骂，你讲我真捌你啦，你就是原来阎浮提中吼、哦，你是神吼、哦、头香。啊，向向头拉的格子鬼，啊，这个头拉就是讲，因为这个格子鬼，伊当时啊，伊就是出家修行的时阵，伊戒拉就无哈济，比如讲，伊出家受戒啊，受戒了，吼、啊，那每一年诶，这个戒下安基，吼、啊，每一届戒下安基，伊就算戒拉，伊诶这。戒拉的加一年，吼、哦，修戒诶，这个年数，就是讲，伊，咱一般来讲，出家人伊这个啊，做出家几冬呢，得看伊修戒了后有几届诶，这个戒拉期。啊，其实伊都无限年聚会，吼、哦，伊无限年聚会，都出家无限一年，啊，伊得人家己加起哩，吼、哦，安尼这款叫做头啦。那么这个格子鬼呢，伊当初就是安尼邪见啊，啊个爱。破戒啦，吼！所以你就甲伊骂讲，你是一个邪见，你是一个爱破戒迄种的邪见鬼，破戒鬼就对。你安尼甲骂，伊讲我今仔日我伫持戒，我都唔惊你，我唔惊你啊！我是一个持戒持了真好的人，啊！你是爱破戒的人，啊！我捌你啊！你当时就是阎浮提中，你安尼啊邪见啦，吼，身后头香啦，头啦。诶，格子鬼吼，安尼你是迄种的鬼安尼，你家认识了，你就安尼干咩？安尼伊一个狐狸灭了后呢，伊家己就吼，伊、哦、就知影讲你已经识破伊的身份了吼、哦。那么落去就是地藏大师讲吼，那这个说了，咱不但爱干咩，
煞了，咱爱安怎做？伊即个鬼害离鬼呢？哦，咱看下面这段文，哈、哦，欲出家人，啊、哦，这是第三十八页的尾啊，上啊第二段，欲出家人，应上戒本，欲在家人，应上三归五戒定，鬼变曲形，薄朴而去。哦，不但咱明了后呢，咱如果咱你若是已经出家呢，你赶紧落去上啥物上戒本哈，上戒本，上这个做出家戒的戒本哈、哦。啊，如果你若是是在家的人呢，你落去上三归五戒啊，也、哦、是讲落去上，再加一定就是讲啊，搁有哈，啊搁有。啊你嘛在上菩萨的十等戒四，二十八品戒，啊，在出家人会当上这个出家的比丘戒戒本，啊，比丘尼戒本，啊，或者是上三位呢，上这个出家的菩萨戒本，啊，在家人你来上三归五戒的戒本，啊，还是菩萨戒，啊。你该上这个三归五戒菩萨戒，也就是讲，第一个时阵你若要上戒呢，因为这个上意思是讲背咧念，吼，你已经背熟啊，安尼念。哇，无你若迄个鬼来出现的时阵，你该要找一本戒本，你要倒找。所以咱爱甲背熟，你会使念啥？皈依啦，皈依法啦，皈依经啦，吼，安尼你就是日日上这个三皈依啊，吼，你有可能你念皈依法、皈依法、皈依经，伊就走到尾啊得去啊，吼。所以伫即个所在，伊讲你若有咧上即个戒啊，吼，啊鬼啊，就听着安尼呢，伊就步步而去，吼。啊，或者你咧念讲不杀生、不偷盗、不邪淫、不妄语、不饮酒，吼，安尼，你就是念安尼呢，啊鬼啊，伊就点点安尼步步而去，就是讲伊用白去，吼，用白去，会离开。啊，因为即个鬼啊上惊啦，因为伊在生的时阵，伊就是犯戒啊。这个犯戒的鬼上惊是惊人讲戒啊，听了伊就袂戒听啦，伊听了就气场，哦，啊伊也歹势啦，因为在生，互人识破讲伊身份，伊在生就是无爱修戒，啊破戒，啊人生较来对了，伊嘛歹势，所以一个人识破伊身份，啊搁听到这个戒的时阵，伊听了袂戒，伊就点点离开吼、哦。如是。欲作种种流难恼人相貌及以断毒之法，并如禅经中解说。那么，亲像种种遮种种的呢，吼啊，鬼做种种的这个动作来在流难恼人啊，就是咧在糟蹋遮吼，来咧找遮出修行人的麻烦，遮的情形呢，遮相貌呢，吼。啊，甲要安那断，吼，要安那断毒，要安那甲断呢，吼，遮呢，遮个烦呢，禅经中都有讲真济，这是伫个禅婆罗蜜内底都有讲，吼。啊，那么咱过来看下面，吼，下面这段文，第三就是这个恼魔恼，吼。这是地藏大师是抽出吼，其中一部分出来甲咱介绍吼，这是介绍了较简单。第三是魔恼，咱看三十九页的第一段吼，第三种的这个魔术吼，这就是鬼神魔。第三种叫做魔恼，是魔得化作三种五尘境界来上破善心。一作为证书，即可为五尘令人恐惧；二作顺证书，即可爱五尘令人心动；三非为非顺书，即平定五尘动乱行者。第三种叫做魔恼。这种魔伊会变化做三种的这个五尘境界，最主要要来破坏这个修道人的心，哈、哦，做变化做五尘的境界，就是色、声、香、味、触，伊无一定讲五行拢变化出来，
那有时伊变化这些都有材料甲你破坏掉啊，吼、哦，变化做一个销路啊，你啊，你是一个青年啊，变化一个销路，然后现了你看，对你笑一个，吼、哦，甲你约束一个，安尼你都互伊滚去啊，吼、哦，互滚去啊，吼、哦，所以这个魔伊会变化做三种的五尘的境界，色相甲密切法的境界，来破坏。修的人，互伊失去了这个善心，啊，互伊失去了啊这个德心。第一种，伊会变化作微精思，啊，就是你无下意，哦，无下意，无下你的心情的代志哦，啊，变化作啥？可畏恶尘，哈，变化作可怕的色声香味触法啦。比如讲，变化作一个真恐怖面的，哦。变恐怖面的这个歹面鬼来，互你看，啊，当然都互你恐惧啊！啊，咱个静坐的时阵，对心拢静落来的时阵，忽然间，那是讲去惊遐心，咱原来会做病哦，会起笑吼。啊，所以这就是魔，这魔脑用安尼来甲修行人糟蹋啊！变化做你无解看，你看到你会着惊，也是阴声，忽然间来一个真大声呢。安尼像雷公信啊，安尼大细啊，安尼安尼，甲你插咧，对吧？你着静静，有人甲你插，你原来掠讲哦，吼，会做会起笑吼、哦，所以这就是这个魔脑吼，调、哦、工要用这个无下情的这个咱无下意的这个五尘的恐怖境界来甲吓惊。第二种是做顺境师，假使讲伊安尼甲你吓呢吓惊呢吼，啊你。袂惊吼，啊无你袂互伊受影响，伊这个变化做啥物呢？变化做顺境师，顺境师就是讲你喜欢的，你看你会欢喜的这个境界，啊，就是可爱的这个五尘啊，吼，即个讲的是可爱的这个五尘，令人心中吼，互你的心呢生起贪毒心，吼，变做一个青年呢。啊，来，互你看，你是女将啊，变做一个青年啊，啊，定来出现你的面下情，安尼，甲你喜人，甲你买遐，或者是变做哈、啊、可爱的这个五尘，互你贪着，安尼，互你无心情通去修行也有哈、啊。第三，或者变化做啥，非顺事。即平顶五尘，哦，或者是变作啥物呢？也毋是可爱的境界，也毋是可怕即个五尘境哦，吼、哦，你也袂互你惊，也袂互你生起爱心，但是即、这个就定定色相向未超越，就是甲你出阴声就好啊，你就自在袂了啊。安尼最主要要动乱行者，袂扰动你的心，互你无法度安静落来。无法度你安静用功，吼、哦，所以这是魔脑。伊要变化，就是变化这三种的这个境界啊。这主要无论是啊微情啊好，顺情啊好，非情啊好，这主要是化作五尘境，安尼来甲你扰乱，哦，这款叫做魔脑，吼、哦，那个魔脑。咱去看三十个页下面的第三章，哈、哦，第三章的中间节，哈、哦。是个魔名实者，一名花剑，一名花钱，一名五钱，杀人五钱国。吼、哦，咱来看，这个原文叫杀杀人五钱，五钱国国名啦，哈、哦，杀人五钱国名，迄、那个也一个多点唔对哈，一多点爱点伫名的下面。哦，这个魔脑呢，因为伊，这个魔伊名叫做杀戒，啊，为什么名叫做杀戒呢？伊会杀众生的发心慧命。这个人伫迄个所在咧修行啊，吼、哦，啊，这个魔脑伊就安尼变化做五情，啊、哦，变化做色声香味触法者，这五欲五尘境，安尼甲你未兴，吼、哦，啊，未兴，互你安尼无心情通修行。或者是你受伊迄个境界来影响，贪着个境界了后呢，啊你着无，安尼你着无法通修行，无法通继续用功。那安尼呢，你的智慧开发袂出来，安尼，啊你过去所修的遐个拢总无去，遐功德拢失去，安尼就等于伊杀害着你的这个
修行的这个工课，断你的修行工课，都是等于杀害你的法身慧命，所以名叫做杀者，也名叫做花钱。花钱呢，就是讲这个钱的下来，咱看表面上看见呢，这看起亲像花安尼，真水真可爱，啊，其实是钱会杀害人。比如讲，这个五欲的境界啊，咱欲界众生都爱在色相上面出发啦。一生的中间，除了修行人以外，对一个不是在追求者，名啦、利啦、色相上面出发，感情啦、财产啦、这物件啦，这众生拢是一生、一世人中间拢是爱这物件，因为这物件就亲像花同款，会吸引人啊，人会贪着这个物件，啊，这花是可爱的境界，那么钱呢会吓人啊，会伤害人啦、啊。其实表面上看起来，这个五顶境界是真迷人的物件，真可爱的物件，真像花真可爱。其实呢，这种会伤害众生啊。你看有的人世人，有的人追求五欲六呢，啊，追求到尾啊呢，安怎样啊？死在五欲六里底，所以就亲像钱会去伤害着人安尼，所以名叫做花钱，又名叫做五钱，这无变化出来，这个五欲六的境界呢，也名叫做这会伤害人，所以名叫做五钱，五钱就是外口的色声香味触法五的境界会伤害咱人的五根，真正用五根钱会伤害咱人的这个五根安尼。杀人五情，会杀掉咱人的一个五根的对，所以咱这个所在，这主要的是，这讲到魔脑呢，伊安怎糟蹋众生呢？伊就是用变化做啥物呢？变化做种种的五欲的境界安尼，安尼甲众生迷惑。咱去看下面这段文，伊安怎甲众生迷惑呢？伊安那变作伊变化，而且境界是啥物款的境界呢？咱看下面，这是伫个三十九页，三十九页的文的第四章，第四章的上顶关，色中作种种境界习乱行人，伊会变化作种种的境界，因为这个讲啊，种。五尘嘛，五尘包括色声香味触，那么在色的迄个方面，伊安那变化，即这段拢在讲，伊在色的迄个方面安怎变化，这是伫三十九页的第四章开始，第四、第五、第六、第七，拢从伊变成五尘的色境安怎变，作顺境境者合作。父母兄弟慈福形象，端正男女可爱之境，令人心动。令人心动，因为情第一章就讲工作，第二章就讲作顺情境，即可爱五尘，令人心动。那么这段文就是咧讲，就是咧解释这段这句伊会做顺情境，做啥物顺情境呢？会变化做父母。兄弟，也是讲做啥物呢？变化做佛菩萨的形象，或者是变化出一个真端正、真庄严、男女可爱的境界，安尼在甲咱培养。所以真侪修行人，伊这上侪了后呢，其实是无脑出来在扰乱啦，伊就化作佛菩萨的形象底下。伊就足欢喜的讲哦，佛菩萨拢现好看啦，观世菩萨现好看。其实呢，这是有问题啦。观世菩萨较会用呢，定定献互你看。无代志做，便你坐咧，就是献互你看。佛祖加菩萨，你无代志做，是毋是？毋是安尼。这是在魔脑来化作在五尘内底，伊先变化作色境出来，变化作下你的意，你的爸母啊，你爱的爸母啊，兄弟姊妹啊，好菩萨的形象，真庄严的这个。男人女人的形象，互你看，你就欢喜安尼。你若去贪着伊了后，你就变坐落，伊先就定定有这个，伊就定定出现这个形象，爱甲你卖相，所以这点，咱爱对宗教方面吼，爱去加读过，咱了解哦，原来佛菩萨的形象，原来对宗教来对照过，原来这是一种魔在搞扰乱了。
毋是我有功夫有境界啊，修了有够啊，菩萨来出现咧甲我安慰吼、哦，所以话毋知影，伊请教人讲，伊坐禅的时阵拢看到佛菩萨，话拢来讲好，这好现象啊，你爱搁加油哦，要真好境界，啊，其实已经磨出来咧扰乱啊，就是这个磨脑出来咧扰乱啊，哦，那么下面呢吼，也搁讲到其他。磨变出来，种种的境界出来扰乱，咱就留伫下一回，咱过来啊，咱过来研究啊，祝福诸位发挥正中，弥勒尊分。